站起来那个胡某。所以我们大一那个，他这样有没有站？我在录影呢。有了。好，好可爱啊，站起来，萌萌。对，哎，上面也站起来，上面。应该是故意。哎，他们一站起来都这个。好哪有路啊？好好玩哦。好可爱哟。那应该赶快我，你要从切掉，然后我再来趴不要，不用切。你就说这是直接讲，我们开始。Part 4，这个是萌萌，很可爱的萌萌，会站起来哦。拜。萌啊，这个造型。胡猛，超可爱的哦。